不要让他走，哎，走着！哎呀，放我了，你放我了，别不喝，喝着走。你知道你在说什么？不讨厌的话，可否有那么一点，一点点行吗？ 哭了，为什么哭啊？就是有点想家了。以后只要你想回家，我就带你回家。 笑什么？知道自己不能喝，还喝这么多？不知道自己喝醉了会干嘛吗？我知道。知道你还？当徒子，你休想！ 睡不着啊，睡吧啊，睡吧啊，睡不着啊，小黑，你杀伤力最大了，你老大，你老大，你睡中间好不好？好，好，好，哎，小黑真乖，来，爹亲一口，好，你就躺这儿啊，猫不要乱动。 你们啊，都乖乖躺好，别乱跑啊！好好睡觉，宝宝。你干嘛呢？柳嬷嬷，你吓我一跳。谁是柳嬷嬷？你才是柳嬷嬷呢！柳嬷嬷，柳嬷嬷呀，这个房间太小了，太小了，兵器都没有地方放。但是没关系，我把我睡觉的地方让给他们了。 哎，那我睡哪儿啊？可不敢让我们家阿庆知道啊！我们家阿庆，那心最软了。操！
他要知道我这样，他该心疼我了。嗯，是不是宝宝？嗯，睡吧睡吧啊，不怕啊。那你睡哪儿啊？我睡哪儿？我睡，我就睡地上就行了啊。这些东西都是阿静的宝贝。 睡吧睡吧，来了，好了好了，来。镜子汤，解酒的，给我少主喝吧。多谢啊。你脸怎么红了？没有，你看错了，你们早点休息吧。有句老话叫怎么说？相聚就是知心友，咱俩得喝绍兴酒，是不是？来来来，小子。 他不太能喝酒，我姥爷是木船人，我跟您喝。看你弟妹的话说的，这哪有大老爷们不能喝酒的？来，吃饭。哪有啊？走，走，走，这回啊，这回玩。好酒量！三少主的好意啊，谢谢您领了。不如您留下来做我的三婶儿。啊，我的心上人啊，已初一至二十九排序，您来了呀。 正好凑三十儿，还是喝酒，喝。来，咱们喝，来。人就多来。我就说他不喝。来来来，躺会儿吧。来，你们喝着。你说，这啊。 这莫创人是不是比西川人能喝？太能喝！我你喝好了吗？回府喝，喝喝是狗，就是能喝。走，来了，老五，大哥，回府喝，回府。大哥，没人跟上了。少主，还是你机敏，知道装醉，要不还被你灌伤了。你看看你，你看，哈哈呀！ 五，五，五，雨，五，好家伙，折腾半天一句正事没说，可不能这样，想想法子。少主夫人。 少主不必担心，各春使节不过就是去吃了几顿饭而已，就算再亲近也亲近不过您啊。少主酒喝多了，妾给您沏了茶。你不是和尹正的侧室关系好吗？你就替我去一趟九转美食会，他们一定有不得当的地方。你发现了以后，回来告诉我。 都知道妾的心里只有少主，估计是问不出来什么秘密的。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你知道你在说什么？凭着你跟我玩那些话，出来蒙蔽我，哄我开心也就算了，我都不跟你计较。你不说心向着我，你真的没给我干懂吗？ 少主，您不是正在跟石少主谈事儿了吗？啊，对，那个。闭嘴！我告诉你们，没有人能忤逆我。